你唱唱呢？这保养唱呢？还是练团的保养唱？我唔知呢。林心祥老师啊啦，是不是这样吼？我已经访问伊5、6届有啊啦。其实咱老师呢，是这咱客语的，尤其客家咱的这音乐的创作家，是歌哦，生金曲歌哦。金曲歌哦。但是不离个哦，伊对台语的这个歌曲，原来是写了真多。尤其是迄个电影叫《大飞 Plus》，我有去看。我看有迄个电影，所以才讲内底这音乐安尼，系啊，真厉害。好，我唱这首叫《给美浓的情歌》。美浓人啊，美浓人啊，离开远的世界，用点钱贫富。美浓人啊，美浓人啊。离开远的世界，不用半心盘地。